家好，我是 Phoebe。 其实你们看到我周围这么大的盛况，就知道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。没错，今天4月29号就是约克论坛成立10周年了。那在这里呢，首先恭祝约克论坛10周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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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祝约 BBS 10周年，祝约克论坛10周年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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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。今天很感谢大家一起过来庆祝约克论坛10周年，非常感谢大家，然后我们将努力做，越做越好。约克论坛现在越办越火，很多年轻人都是看这个约克论坛这么长大的。那您作为创始人，其实在将来你对这个约克论坛有什么样的规划吗？我们将扩大一些功能，然后更快地传递各种信息，满足广大会员的需求。我们将打造加拿大最具影响力的中文网络媒体。今天你是承办方，你现在心情是怎么样的呢？哇，非常的激动，因为为什么，我们已经为此付出了4个月的非常辛苦的努力，那今天终于可以让大家检验一下我们的成果。这次首先会有约克宝贝和这个两个 K 王的两个唱片同时一起做这么个活动之外，我们同时也会宣布，就是那我们很高兴就是能和就是江苏卫视的非诚勿扰呢，就是我们会也是和他一起就是作为一个协办单位这样子。Jason 老师你好，你在这个我们年轻人的这个活动中也是非常有名的，而今天这个约克论坛十周年跟约克科王和约克宝贝一些活动，是不是其实都是你在帮助他们呢？基本上在这个活动里面呢，我是做这个活动的音乐总监，那所以在选曲啊，在唱歌比赛，整个比赛的一个程序方面都是由我来到做一个负责的，总负责的。现在站在我身旁这位同样也是约克论坛的大红人呐、胡继华先生，你好。大家好。那我想问一下，最近你拍这个父子的电影现在进展是怎么样呢？我们预计在5月份的第3个周的周末结束，就基本可以杀青了。我们呢准备把这部片子拿回中国北京呢做后期，大概呢是在今年的9月中旬呢在多伦多做首映。在此呢，我仅代表加拿大 WTV 电视台全体同仁，祝约克论坛10周年生日生日快乐。也希望呢，就是约克论坛能够与加拿大嘉华市区 WTV 电视台继续保持良好的媒体合作伙伴关系，不仅在多伦多的华人媒体当中呢成为知名品牌，也能够成为一个国际性的华人品牌。再次感谢大家。其实就是我也是来加拿大10年，所以我非常的感触深，所以我很衷心的希望约克论坛在以后的这个10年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出色，那所有的朋友们在上面也都会很开心这样。我希望约克论坛呢就像是在多伦多这个华人社区里的每一棵常青树，可以永久长存，给大家年轻人带来一个很快乐的平台。谢谢大家。祝愿约克论坛百尺竿头更进一步，未来更辉煌。我希望他们一个发展呢是蒸蒸日上，越做越好的。 Thank you。 我说实在的，我是第一次应约来出席约克论坛的活动，今年是约克论坛开通10周年，我觉得很高兴能够代表邻国来出席这样年轻人的聚会。约克论坛10年前可能也是应广大华人华侨尤其是留学生的迫切需要，所以才建立的。我觉得这10年来呀，他积极服务华社，为留学生提供了各种各样的咨询，尤其是在生活、工作、学习的各个方面提供了非常贴近生活的咨询导航，可以是为华人华侨能够融入这个新的环境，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平台。所以这10年来可以说是10年艰辛、10年辉煌嘛。代表领馆对他们这10年来所取得的辉煌成就表示祝贺，也希望他再接再厉，能够在未来的10年创造更好的辉煌。谢谢各位所有支持约克论坛的会员和华商和社会社团等机构，谢谢大家。好了，说了这么多，现在就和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晚会的精彩片段吧。
这次我真的期待，一起大声说盖世英雄到来。我知道对有什么不对，我知道将军说的话不一定对。扁担宽，板凳长，扁担长放在板凳上，板凳不让扁担绑在板凳上，板凳偏要绑在板凳上，扁担偏偏不让板凳绑在板凳上。全世界都在讲中国话，我们说的话让世界都认真听话。看有个坑，坑里看有盘冰，坑外长着一老松，松上落着一只鹰，鹰下坐着一老曾，曾前点着一盏灯，灯前DJ, put it back on.
看到了这么多精彩的表演，是不是还觉得意犹未尽呢？只要您锁定 WOW TV， 我们将于5月5日晚上8点通过电视、网络和手机为您做全程的视频转播。感谢收看今天的大都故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